三的方向的时候，可能是因为上坡路段，然后再加上机械故障，车子就开始往后退，然后撞到路边的路树，经北大那边放了些停有那个红绿灯的那个汽车，其实是有八个人分别受到重伤。目前他的总分是，啊，要闪呢，啊要踩，打洞啊打洞啊。